好，另外则是因应国殇日连假，南加州会迎来一波强风、低温还有大雨。美国国家气象局特别发布了强风警报，而且洛杉矶公共卫生局也同时发布了低温特报，甚至呼吁民众不管是出门或在家，都要做好御寒的措施，以预防流感爆发。美国国家气象局指出，国殇日期间，南加州各地将会出现每小时35至40英里的强力阵风，请民众减速慢行，注意行车安全。至于洛杉矶地区，洛杉矶公共卫生局则提醒，会出现最低温不到华氏40度，且最高温也只有60度，尤其是山区，晚间更会下降到32度。加上春季气流不断带来潮湿雨季，将让整个国殇日长周末都是忽冷忽热的天气。一旦民众假日太过放松，没有做好保暖工作，就很容易感冒。至于选择待在家的民众，也要注意小心使用火炉，避免一氧化碳中毒。东森新闻夏雨晴、徐文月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